今天呢，我朋友又拿了一些电源线，包括这个 MIT 的电源线跟这个我自己做的这个电源线。那我们今天来做一下小小的比较。那顺便我们来聊一下 MIT 的东西跟一般的喇叭线、电源线跟讯号线到底有些什么地方不一样。那我们开始吧。那系统的部分呢，那我们一样来稍微做一下介绍。那我会用那个电视的那个光纤输出直接接这台 DA， 然后 DA 带到这台前级。那这台前级一样就是我的那个极静音量控制24段的那个 FET 的前级。那么后级呢，一样是这台 Clear 的后级。然后喇叭就是这个 Westlake 的这一支喇叭 BBS。那我们等一下呢，就直接用那个 Spotify 当串流的讯源，直接做播放。那顺便我们来聊一下这次主要的这个视听的两个方向，一个就是这条散弹枪的这个 MIT 的这个喇叭电源线。那另外一条电源线是我自己设计生产的电源线，那这个就是台制的电源线，10 gauge 的电源线。那 MIT 的系统比较特别，就是它不是一般你现在在外面市场看到的那种传统的电源线系统，包括它的喇叭线也是一样，它都是有经过那个 LC、RC 的一些调整，声音的调整，在这个盒子里面。所以 MIT 的系统其实跟一般我们这种传统的电源线系统，其实会稍微有点不太一样。那我的这一条是10 gauge 的电源系统。那至于 MIT 是什么电源线系统就不太清楚了。不过它的这个尾巴却透露了一点小小的讯息，它似乎是用那个完成品的电源线中间做剪掉，然后再去做中间这个调音的这个盒子，因为这个头看起来是一体成型的头，就是你在外面看到的那个一般标准的那个电源线的头，它是一体成型的。哦，因为它没有中间那个螺丝，我猜测啦。哦，其实我也没有很肯定，大概是这样，但是照这个样子看起来，似乎是这样子的设计方式。那 MIT 的包括喇叭线也都是一样，有像这样子的这种类似的这种盒子，那里面就是一些 LC、RC 的一些调音的他们厂的自己的一些声音的技术。那我们台湾自己做的，我自己品牌自己做的呢，就是纯粹以线材取胜，就是第一个比较粗啦，那第二个就是我的线材，不管是这种台制的线，还是美国的 Carlo 的线，其实它都是有经过焊接的。那焊接的我自己的经验是，我还蛮喜欢这样子的声音的背景。好，我们稍微聊一下，就是 MIT 的这个品牌的系统。那我们现在就正式进入这两条线的比较。那原则上我是接在这个后级上面，那用后级的讯号的电源线来去做比较。那当然，音响系统的调整其实不单纯是这样的，不同的电源线系统在前级上，或者是 DA 上面，或者是在 CD 上面，其实都会有一些不太一样的一些声音效果的反应，它都会会有一些不太相同、不太一样的地方。那当然这都要经过你自己的音响系统去做调整。那原则上，我今天以后级的这个扣蜡机来做这个声音的比较，顺便来做这个依据会比较简单。
you put your arms around me, I get a fever that's so hard to bear. You give me fever.删掉你手机的讯息，清空你专属的抽屉。如果可以的话，多想从来没认识过你，只剩少了你的空景，何时不再触景伤情？雨滴和泪滴总是会混在一起。你爱我比什么不算什么，反正我绝不说有多难过。有你的我，没有你的我，往后日子都得过。Never know how much I love you, I never know how much I care. But when you put your arms around me, I get a fever that's so hard to bear. You give me fever.手机的讯息，清空你专属的抽屉。如果可以的话，多想从来没认识过你，只剩少了你的空景，何时不再触景伤情？雨滴和泪滴总是会混在一起。你爱我比什么不算什么，反正我绝不说有多难过。有你的我，没有你的我，往后日子都得过。你内疚，你难受，别告诉我，问的我有搞错，当作承诺，谅解背后的战斗，谁关心过？我不坚强，分手后不要做朋友，我不善良，不想看你牵他的手，该怎么走就怎么走，不必那么努力演洒脱轻松。不晓得这两条电源线系统在这样子的比较之下，你听出了些什么东西？那我们也欢迎你的留言，我们更感谢你的订阅，我们下一期见，再见，拜拜。Have a very bad affair.